大家好，我是 Tony。我們在彰化旅行的第3天，在鹿港旅行。早上造訪鹿港老街，還沒有逛完。那中午吃完午餐之後，我夫人突然覺得疲憊，那我也覺得有點疲憊，那所以老街那邊的古蹟就不逛了，就直接開車抵達文武廟這裡。這裡有文祠、武廟，還有武廟旁邊的文開書院。我們就以文武廟、文開書院作為我們彰化旅行的最後一站。這是文開書院，位於文祠旁邊。哇，文祠好像在整修哎，武廟也在整修，所以我只能參觀文開書院。文開書院創建於清道光4年，是由當時的鹿港理藩同治鄧傳安所倡議，歷經3年完工。在1895年乙未戰爭期間，日本近衛師團的司令北白川宮仁久親王曾經駐紮在這裡，所以後來鹿港文開書院被指定為北白川宮仁久親王御遺基地。文開書院曾經藏書2萬餘部。所以可以想見當年鹿港文風之盛。文開書院的廂房也在整修當中，哇，這一整排都沒有開放。文風華開。文開書院這邊的廳堂有供奉大成至聖先師孔子的牌位。孔子2000多年來，歷代學者有不同的評價。那我個人是最欣賞司馬遷《史記》裡面孔子世家對孔子的評論。太史公曰：“師有之，高山仰止，景行行止，雖不能至，心向往之。余讀孔氏書，想見其為人。是魯。觀仲尼廟堂，居服禮器，諸生以時習禮其家，余低回留之，不能去云。天下君王至於賢人，眾矣。當時則隆，末則已焉。孔子布衣，傳10於世，學者宗之。至天子王侯，中國言6藝者，則忠於夫子，可謂至聖矣。”嗨，我老婆出現了。這廊道的門是以平直為裝飾，寓意平安吧。今天比較可惜的是，左廂房這邊裡面有2塊與北白川宮仁久親王有關的古碑，因為要整修，所以沒辦法進入參觀。這是文武廟的後方，這是文祠。創建於清嘉慶16年。文祠旁邊是武廟，主祀關聖帝君。我現在逛到文武廟後方的花園，因為我2008年造訪鹿港的時候，當時寫的文開書院、文武廟的旅記，那發表之後，有讀者跟我說，我錯過了花園裡面有一個忠魂碑的遺跡，所以今天。雖然文武廟在整修中，那花園還是有開放，我就來找找看。是這一塊嗎？這是日本時代的忠魂碑，就放置在武廟旁邊。不過其他的刻字都已經模糊難辨了，只有忠魂依舊在。這是武廟。
這是武廟的廟牆，這是武廟的廟牆。這裡有一座水井。我回到文開書院了。下午的這個行程，造訪文開書院、鹿港文武廟，算是一個受挫的行程。不過對我來講沒差，至少參觀到文開書院，我就心滿意足了。那造訪文開書院，我的感想是，我今年的通力開講曾經提到孔子。我有說過一句，孔子是我的偶像。那我中年以後，以儒家思想作為我人生的皈依，沒有想到引起蠻多人的批評的。那有一些批評我也懶得回答，我只能說，批評我並不會讓你的人生變得更為美好。但是我中年之後，儒家思想帶給我人生相當大的安定感。當然，這是我個人的感想。未必你的體驗是如此，我們就互相尊重吧。人有君子小人之別，而儒也有大儒、中儒、小儒、迂儒、庶儒、腐儒之別。俗話說，一樣米養百種人，同樣的一部《論語》，也教育出百種人。那我們這3天在彰化的旅行就到這邊結束，謝謝收看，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待會還有一點點時間。或許可以開車去鹿港摸乳巷，然後離開鹿港之前，如果車子有經過一些古蹟景點的話，可以臨時停車，我就拍拍風景，看看古蹟。对面而遇的時候，是希望男的先面向牆壁。牆壁，對。哦，早點先跪。所以路邊的這條那逐條嘛叫滾出來，這條變成紅線。鹿港羅姆巷。鹿港摸乳巷真的非常的狹窄。鹿港國民中學，日本時代鹿港神社舊址，校門口有一對石獅，是鹿港神社的舊物。基座是原大型石燈籠的基座。校門口這裡大約是原鹿港神社第一鳥居的位置。學校前面的馬路是原鹿港神社的參道。歷史建築福星谷倉、福星農會。我想要買，好，買這一包。蒸籠米，台南產地彰化縣田中鎮。摸虎魚啊，讓你健康吃百里。你要摸牛身。啊？對，摸牛身，對對。讓你家和萬事興。你太貪心了，全身摸。3公斤225元，蠻超值的。不能講超值。我不能講超值，蠻便宜的。不能講蠻便宜，應該是蠻合理的。合理的。影片下方的文字資訊欄裡面有本次旅行路線的 Google 地圖網址連結。歡迎您點選網址，打開地圖，作為旅行的參考。